Hello， 大家，平时跟大家聊包包的存储的时候，经常跟大家说的就是，在放置一段时间之后呢，还是要把它们，打开来用一用也好，或者让它们变换一下姿势也好。尤其是像铂金包，它的盖子啊，那像这个包包，我会未来几天会把它打开来存放，因为前面几天的视频或者前面一段时间的视频，它都是盖着盖子的，盖着盖子会让它这里呢会有这样趋势的变形，所以把盖子放下来，让它的皮革得到一些休息。那今天正好把它们两个也放在一起，我们来看一下它们的不同都在哪里。首先大家可以从侧面看到，其实它们的侧面并不是用同样的设计，比如说这个部分依然是 Swift 的皮，但是呢这个部分呢它就不是和其他拼皮的部分一样了，它采用的是大部分都用的麂皮或者我们说绒面皮革这样的一个设计。这样不同的拼接带给两个包身的强度也是不同的，比如说像这个包包，它除了帆布向上的支撑之外呢，它侧面的皮革对它的支撑也是非常重要的，让它形成一个相对笔挺一些的包身。绒面皮革的这只，它边上依然采用了这种绒面皮革，和它正面背面都是一样的，以保证它的基本上包身的部分都是均匀的柔软程度。这只包包还处于未使用的状态，如果在未来的使用过程当中，相信它的皮革会随着主人的使用会有进一步的变化。Gaylis 系列的特点呢，就是它皮革边上的花纹，这个花纹呢除了大家看到上面的皮革部分，它下面也有皮革，这个部分也是皮革的。那麂皮的这个部分大家看一下，下面没有，同时底部也并没有皮革部分。像这只它底部呢也是用了 Swift 的皮，它的花纹部分呢除了底部还有上面的这个部分，以及包盖，大家看到包盖的部分也用了这样的花纹。它们两个包包的内里部分呢也会有不同，比较接近的部分其实反而是它们的口袋啊，内侧的口袋是比较接近的。除此之外呢，它的里面的帆布的部分和外面很接近啊，手感啊各方面都比较接近，可能也就只有颜色不一样，外面采用了是白红相间的，里面呢就是三文鱼红的这个帆布的材质。那这只麂皮的包包，它的内里呢采用的是我们非常熟悉的爱马仕的防尘袋这样的帆布的材质。如果要继续找不同的话，它们皮革铃铛的设计也不太一样。大家看到这边呢，其实是有一个流苏，小小的流苏的设计，非常可爱。那这边呢，也会有一些些这种 Gaylis 的特殊的花纹在上面。再看麂皮绿色的这只，它的皮革铃铛部分和其他的铂金包应该没有太大的不同。如果我们只是单独拿到了它的钥匙锁的组件的话，我们没有办法判定它的主人是用了麂皮拼接的，但是我们可以看到的是它的五金的颜色是浅金色。好的，今天就是聊一聊这两只拼接包包有什么不同。我不知道会不会有我没有发现到的啊，如果有的话大家可以私信或者评论告诉我。我们明天见，拜拜。